欢迎收听《生命的光》。我们一起从基督教的视角来看这个世界哦。之前我们聊过一次，从科学角度看宇宙，就是那个万物皆规律嘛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换个角度，用圣经的智慧来继续深入聊聊宇宙的奥秘。议题是造物主的完美秩序，从圣经智慧看宇宙奥秘。今天我们主要会看您提供的那篇从圣经智慧看宇宙奥秘，造物主的完美秩序，然后也会参考一下像是宇宙的本质探索、万物皆规律里的一些想法。这次我们想一起探索看看，就是说从基督教这个角度，要怎么去理解科学发现的宇宙秩序，然后这些资料是怎么把这两者串起来，谈到造物主的智慧，还有这对我们理解自己有什么特别的启示呢？好，那我们就先从那个核心概念开始好了。万物皆规律，资料一开始就提到，科学认为任何真实的存在都一定要符合逻辑规律，对不对？这是科学解释宇宙的一个基础。对。那从信仰角度来看呢，诗篇里面说，诸天述说神的荣耀，穹苍传扬他的手段，好像这些规律，就是上帝留在宇宙里的签名一样。没错，而且这就连到一个很有意思的点，就是规律的那个永恒性。科学的文章它会试着从逻辑上去说，规律它就是在那里，不生不灭，好像不太需要去解释它的来源。但是圣经的智慧它提供一个看法，就是认为，这个恰恰反映了上帝那种超越时间的永恒属性。就像奥古斯丁说的，数学是上帝书写宇宙的语言，这些放诸四海皆准的数学定律，可能就是造物主永远理性的展现吧。谈到这个规律的永恒性，就很自然会想到这些规律作用的对象，也就是资料里提到的物质跟非物质，它们真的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吗？资料定义物质是占空间有质量的，那非物质像光就没有这些特性。但有趣的是，科学上好像又发现，这两者在逻概上其实不是绝对分开的，反而有点像一体两面，会互相融合。对，这一点呢，跟圣经的启示有一些蛮巧妙的呼应。像希伯来书就有提到，我们眼睛看见的这个世界是从那个不能看见之物造出来的，这就暗示了可见的跟不可见的领域是有关联的。那科学上光的那个波粒二象性，就是说光同时有粒子跟波动的特性，这个听起来很矛盾，但却真实存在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这个现象或许可以类比信仰里面的那个道成肉身的奥秘。就是说，耶稣基督他同时有完全的神性跟完全的人性，这两种看起来不太相容的本质，怎么在一个个体里面完美结合？这也许就揭示了，在上帝的设计里面，那些看起来对立的实相，其实是可以和谐共存的。哇，这个类比蛮有意思的。那接下来这个观点，我看到的时候真的停了一下，就是物质最终解释为数学，这听起来有点像科幻小说但资料里面提出一些科学现象来支持，像是相对论效应量子现象这些很抽象的概念，好像真的要在数学里面才能找到最精确的描述，甚至认为物理常数就是那个连接抽象数学跟具体物质的桥梁。这部分很值得我们好好想一想。是啊，如果这个观点真的成立，那数学是上帝书写宇宙的语言这句话就不只是一个比喻了哦，它可能真的在暗示宇宙最底层的逻辑是极度理性的。这不只可能解决物理学上一些很重大的难题，比方说怎么统一量子力学跟广义相对论，它也更强化了宇宙是被一位有智慧的创造者精心设计的这个观点。资料里还提到一个有趣的理论，叫做量子毛发。量子毛发，对，他推测说，黑洞可能透过它的引力场这些方式，很巧妙地记录了它吞噬物质之前的一些信息。那从信仰的角度来看，这或许也隐喻着
上帝对整个宇宙是无微不至的在掌管，就像圣经说的，如果没有天父允许，一只麻雀也不会掉在地上。这真的很有启发性。不过，有些人可能会想，如果宇宙的基础是这么冷冰冰的数学，那上帝的爱啦，或是人的自由意志，又体现在哪里呢？您提到科学与信仰是互补的双重镜子，这听起来很理想了，但现实中很多人会觉得他们好像比较常是冲突的耶。那您的资料是怎么去论证说他们可以互补，而不是只是很勉强的摆在一起呢？这是个好问题。资料确实也承认，历史上教会曾经有误解科学的时候嘛，像是地心说。但这同时也提醒我们，就是说，我们人类的科学认知啊，其实是一直在发展，而且是有局限的。就像哥林多前书说的，我们如今仿佛对着镜子观看，模糊不清。所以互补的意思，更像是说，科学这面镜子，它很擅长去映照出宇宙是如何运作的那种很精密的机制，而圣经智慧这面镜子呢，它尝试去映照出这一切背后的为何以及是谁，也就是说那个意义跟创造者。即使面对像是暗能量这种科学上还搞不太懂的东西，信仰它也提供了一种盼望跟终极意义的视角。就像诗篇说的，耶和华在天上立定宝座，他的权柄统管万有。所以两者如果能并行，就能帮助我们更完整的去理解这个既有秩序又充满奥秘的宇宙。好，总结一下哦。这次透过您的资料啊，我们好像探讨了几个蛮有趣的连接点。比如说，宇宙那种永恒的规律，可能指向造物主的永恒属性。然后物质跟非物质的融合，反映了上帝设计的奥妙。数学，甚至有可能扮演着宇宙底层语言的角色。而科学跟信仰可以像是两面不同的镜子，从不同角度帮助我们去窥探宇宙的秩序和意义。是的，那么这边也留给大家一个思考题。如果我们周遭这个世界，它的规律性确实隐含着一位智慧设计者的印记，那么我们在日常生活中所经历到的那些看起来很随机，甚至有点混乱的事件，又应该怎么把它们放到这个大秩序的框架里面，去理解它们更深层的意义呢？这个问题很值得深思。好，那今天就谢谢大家的收听，下次再见。